什么要杀我黑鸟系的弟子？因为世人不喜欢黑暗的东西。师父说，白鸟系只是个门面。你们做的事被人发现了，不能让这些肮脏的事情玷污飞鸟们的声誉。飞鸟们要走远，只能靠白鸟系。师父把功力传给我时说，如果有一天黑白不合，杀黑保白，都是骗人的。